他会啃你头发，因为他要吃罐头。好死不死他，你醒的时候他从来不找你要罐头，但是你睡着他一定会找你要罐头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研究这个问题很久，所以每次他一跳上来的时候，他把我弄醒了，我只能拿那个被子盖住我的头，不然他就要一直咬我头发，挺烦的。养他的时候多大呀？他们是三个月大的时候我买回家的，不是很小的时候。他们两个是在猫咖一起长大的。就猫咖老板是进猫的时候他们两个就在一块，就很小的时候他们就在一起。当初我是只想买一只猫，我其实一开始是买了打野，我想养一只黑猫，然后刚好他有在卖，我就买了。然后但是沃柑我之前讲过嘛，但是沃柑是关在那个笼子里面一起养的，那个笼子就两只猫，就一只美短一只英短。然后我买了沃柑好像不高兴，我当时去的时候沃柑在那个猫砂堆里面睡觉，是的，他在猫砂里面睡觉。然后他看到我把打野带走了，他就跨几个P点在那看我。然后那老板就说这两只猫是放一起养的，然后我就说要不两只都买了。这永恩打人是真痛的，我操，怪不得那么臭。我一开始是想养布偶，但我发现这布偶太多人养，而且这布偶毛太多，三亚又热，我这猫他妈的毛那么长，我当时也没想要买布偶。店里是有两只布偶挺好看的，我一开始想养布偶，但后来我想了一下算了。这不闪，要吃吃，我不贵啊。你看那家店价格，它每个地区不一样，卖的也不一样，价格不一样。猫这东西体型越大的猫越贵，小猫不贵，小猫挺便宜的，小猫基本上不会太贵，但小猫也不好养。为啥沃柑天天看起来跨个P脸，他就是这样的，他的表情就这样，下路挂机的，怎么讲？他掉线了，猫都会掉毛，猫怎么可能不掉毛？就跟人会掉头发一样。猫肯定会掉毛的，小猫哪有不好养，土猫养的，还是看品种。哎，这东西是真不好打，他手很长的，他这个 Q 基本上不可能扭得掉。F 没给上，也行吧，打了个闪。那他不走，那不走，那我就。你不走，那我就省个点燃了。这不走，他 E 他 W 他那个 E 没好。
F F F， 一 F 不就给到了？没必要，两个 F 他出来我就杀他。哎，我套点了他，是不是死？哎，兄弟，我省了点了。我要的只是安静。打永恩，你别主动去 QE 他，除非说你优势。剑魔主动去 QE 人，基本上都是剑魔优势才会主动去 QE。没什么优势就不要主动去 QE， 很容易被秀。快点 QE 打他，不掉血。剑魔的英雄有些地方太弱了，他不能把他的技能单独拆开来用，不像那种其他的英雄技能自由度那么高，他技能不能拆开，省吃俭用。永恩没熟练度呢，还好。点燃传家宝，那点燃要留来过冬的，用了怎么过冬啊？用了过冬太冷了。永恩亚索容易上头，亚索还好，永恩容易上头一点，永恩容错率高很多。下路又炸了，炸就炸了，所谓他老是用 Q 来打我，永恩不会玩，但不会玩你也要很小心打他，英雄不好杀。剑魔三十分钟结束，差不多吧。英雄后期不强，反正固定伤害的英雄后期都不强，就只能是这么说。瑞文、鳄鱼这种后期都不强。因为是固定伤害，在干嘛呀？这姐，你在控制吗？祈祷吧，转祸。喜欢当英雄，控制抵消。他 Q 来，我们 WQ 就好了。他已经没有那个分身了。有人看戏，他不是看戏，他打不动我，打不动我。哎，今天手感不错，我操！今天手感还挺好的。那今天星期几？今天星期一是吧？星期二。那这周应该不更新。三百。下 Q， 你死的好蠢！状态下滑，状态不会下滑，状态怎么可能会下滑？游戏理解这个东西是，你知道了它就不会再倒退了的，你只要还是跟这个游戏保持联系。不会出现游戏理解跟不上的，你只有生理状态跟不上，比如说你手抖了，有伤病，这种你是没办法。
那你身体状态想好，那就是少熬夜咯，吃的健康一点咯，就是这两个，吃跟休息很关键。因为这个游戏它不单是 考验你的理解能力，你的体力也很重要。为什么打俱乐部，为什么打职业俱乐部都尽量招新人，不是因为新人，不是因为说新人的游戏操作更屌，是因为年轻啊，身体好呀，懂吧，年轻身体好呀。你老了，生理状态就不太行。你的死亡是我的歌声。生理状态你就水晶哥 BO 十是吧？BO 十你换年轻人来打谁都受不了。妈，你连着打十把游戏还是比赛，比赛不一样的。比赛都不是打十把排位的，打十把排位随便打，你又没有压力，没有负担，打比赛太不一样了。你打之前你都要想很多东西。比赛还真是的，比赛我觉得 BP 占很大一部分，比赛的 BP 我感觉大于游戏里面的一些运营啊，真的是这样。你 BP 做得好。其实你里面玩的压力会稍微少很多，但是 BP 的时候有教练会帮你，但是里面你到里面还是要选手去操作，还要一直 保持很高的那种沟通，沟通得很紧密。哎，没过去。吃汉我操这男枪要喷人了有吃汉我操吹到高地去了，我还把他家一个队友杀了，还偷杀了个轮子吗吃汉提醒主播吃汉怎么了，吃汉好呀，烦死了，这几个逼真的烦人，这东西他那瞬发位移根本就没办法躲，还好队友又拆东西拿资源。这么痛啊，超模装备，超模杀手，这应该叫超模杀手，超模杀手，这装备是真的屌，出15个，我操，这也太歪了，哥们。
血手没人出，战士本来就没什么装备可以出的，都被设计师砍完了，他妈出毛线？那么贵，3000多，你还要买生命值才能效果才会变高。我操，这 AD 是打人真的疼。哎，我发现海妖杀手这个装备是真有问题。海妖杀手这个装备是真的有问题。海妖杀手是真有问题的装备，太痛了。血手没什么用啊，血手。太废了，这装备太贵了，你知道不？3100，你买出来的护盾就一点点，扛不住。而且人家还，人家要是对面有个出海出那个什么巨蛇之牙的，收益直接砍一半，对吧？是不是？那你还不如出冰刀呢，真是一个砍一血。破败剑魔，他不靠平 A 吃饭，哈哈哈！全给他宰了，真是。哇操！对面这等级是真的够低，打我也是真的疼啊！这轮子妈，他这9级，他这海妖打我太痛了，真的疼。海妖真的太强了，一件装备攻速攻击力都有。我全部给你买抗性，我看你怎么打我。等一下，有过队友打过了，这样我不说话。又空大，再给这轮子妈添半件装备，我可能就要死。太痛了 ，ADC 打得太痛了。不行，有没有可能队友都被禁言？是，我把队友信号都给屏蔽了。我是不看信号的，我玩游戏不看信号的，因为信号对于我来说就只有干扰的作用，它没有正面的作用，就是太容易被干扰了。拿下兄弟们，我是最神奇的猫咪，寒冰辅助很多 TE 啊。